大家好，欢迎收看《海峡午报》，我是小丽。昨天下午，岛内苏花公路下午4点多发生重大车祸，一辆拖板车载运钢梁在转弯时，疑似重心不稳侧翻，对向北上的一辆游览车，满载38名乘客，刹车不及迎面撞上，拖板车司机伤重不治，游览车上的领队送医后也没有了生命迹象。整起车祸共造成2死28伤。台湾立法机构委员会召委选举出现戏剧转折，民进党取得绝对多数的卫环委员会，照理来说两席召委都是囊中物，没想到自家明代杨耀竟然错把票投给了自己，导致蓝绿票数平手。最后国民党明代王玉敏靠着抽签意外抢下召委，加上其他多个委员会，国民党签运极佳，通通抽中召委，最后总共拿下7席，而人数占优势的民进党却只拿下9席。犯下关键错误的杨耀很懊悔，向党团自请处分，停权1年。又惊又喜，王玉敏抽中卫环委员会召委，民进党人跌破眼镜。因为握有11席多数，本来2席召委拿下没问题，却因为自家人杨耀错把票投给自己，造成蓝绿同票数，最后抽签竟然还让国民党胜出，只能捶心肝。过去也常常有这一种委员不小心就会投给自己的情况。国民党签运发炉，势如破竹。当这个奖项不能尊重前辈的原则，我先听，你先听吧。隔壁的内务委员会要抽签前一刻，民进党姚文智跟国民党黄昭顺为了谁先抽，连敬老尊贤都搬了出来。最后民进党姚文智先抽签，抽到空白签，满脸疑惑求救，这是什么意思呢？没写字当然就是落空了。黄昭顺帮国民党再拿下一席召委。另外交通委员会召委也被国民党陈雪生抽中，本来预估最多拿下6席的蓝军，因为杨耀失误再多拿1席变成7席，绝对多数的民进党只拿9席，让国民党力量大跃进。召委有权微调法案审议的优先顺序，8个委员会里有7个蓝绿左右共治，形成制衡力量，牵动新一届台立法机构的微妙平衡。台湾立法机构时代党团、时代力量党团提案要修正所谓立法机构职权行使法，要让台立法机构的调查权扩张到人民团体及个人，必须提供资料供台立法机构调阅。外界质疑明代扩权会侵犯个人隐私，连绿营明代都认为不妥，争议性太高。不过除了这一个法案之外呢，时代力量从开议以来党团提案就已经超过10个，提案效率相当高，其中原因就是他们办公室聘请了大量的法案助理。办公室里看到的全是法案助理，已经他之前就已经长期在关注这些法案，可以让我们很快就上手。时代力量明代徐永明法案助理团队，2位资深法案，2位年轻法案。那 A 人他自己之前有在工总待过，黄国昌办公室也一样，法案人数比起其他办公室应声多出1倍，也让时代力量的提案数量效率更快更多。提案扩张调阅权，让明代可以调阅企业团体甚至个人的私人资料。从林义士案件来看，他的太太彭爱佳是关系人，当时被检调约谈，但是假如明代有调阅权，那么除了林义士个人之外，彭爱佳尽管不被约谈，个人账户财产流向甚至是通联记录都可以被调阅。我有大到这种地步吗？你可以大到我的缴税的，我剩整个企业的秘密的，那这些我全部要来对你来做一个公开吗？除了职权扩张，法官、检调、特侦组都有权调阅，但如果调阅权扩及个人，恐怕会职务重叠。时代力量拼法案，但是这回大绿小绿意见不同，矛盾争议再添一桩。时代力量明代洪慈庸遭爆料涉嫌官说，有网友贴出一张台中荣总住院截图，一名74岁男性患者登记病床，右上角附注洪慈庸拜托。今天洪慈庸出面解释自己没有瞧病床，可能是遭冒名请托。荣总也咨询台洪慈庸登上爆料版反而比较频繁。民进党北市议员童仲彦涉嫌福报挪用助理公费新台币13万5千元，吴宝请回隔天没进办公室，倒是其他被约谈的助理都正常倒班。其他办公室议员直言，这几年看到童仲彦助理都是熟面孔，不解办公室怎么会冒出20几名助理请领公费。有议员直言，童仲彦跟议员聊到他都摇头不愿。欢迎回到海峡午报，我是小丽，接下来带您来关注国际方面。据新华社报道，朝鲜3号发射数枚短程导弹，
3月2日，联合国安理会一致通过决议，决定实施一系列制裁措施，遏制朝鲜的核岛开发计划，并呼吁恢复六方国或对在朝鲜开展援助活动的工作产生不利影响。决议重申，维护朝鲜半岛和整个东北亚的和平与稳定至关重要，表示安理会承诺以和平外交和政治方式解决这一局势，欢迎安理会成员及其他国家为通过对话实现和平及全面解决朝鲜核问题提供便利，不采取任何可能加剧紧张的行动。决议重申对六方会谈的支持，呼吁恢复六方会谈，重申支持六方在2005年9月19日共同声明中阐述的承诺等。朝鲜1月6日宣布进行核试验，这是朝鲜自2006年以来进行的第四次核试验。2月7日，朝鲜用远程火箭发射一颗卫星。联合国安理会随后发表媒体声明，谴责朝鲜使用弹道导弹技术从事发射活动，表示将迅速通过新决议采取重要举措应对。随着气温的回升，新一波难民潮的到来为部分欧盟成员国带来了巨大的财政压力。为了确保各成员国为涌入的难民提供必要的人道主义援助，欧盟委员会2日推出了一份紧急救援方案，用于帮助成员国应对持续发酵的难民危机。在2月中旬召开的欧盟峰会上，各成员国曾经呼吁欧盟委员向有需要的国家尽快提供紧急援助。3月2日，欧盟主管人道主义援助与危机管理的委员斯蒂利亚尼季斯召开新闻发布会，宣布欧委会方面已经通过了这份由他起草的紧急援助方案。根据这份方案，欧委会将会在未来3年提供总额为7亿欧元的援助资金，第一笔3亿欧元将用于今年，接下来的2年各提供2亿欧元。按照欧盟的工作流程，该方案还需要经过欧洲议会的投票，并获得欧洲理事会的一致通过才能正式推出。为了确保这份新方案尽早出台，斯蒂利亚尼季斯表示，欧委会将会督促这两个机构尽快展开协商，为新方案开辟快速通道。虽然这份最新援助方案仅仅用于欧盟成员国内部，不过斯蒂利亚尼季斯也强调，欧盟未来会继续从难民输出国入手，从根源上阻止难民潮的恶化。约旦情报总局3月2日发表声明说，约旦安全部队1日在约旦北部挫败一起极端组织伊斯兰国的犯罪阴谋，打死7名恐怖分子。声明说，约旦情报部门在获悉伊斯兰国即将展开袭击平民、军事目标和破坏国家安全的犯罪图谋后，安全部队立即出动并包围了位于北部伊尔比德的恐怖分子藏身点。声明说，约旦安全部队在行动中打死了7名恐怖分子，逮捕了13名嫌疑人，并缴获了一批枪支、弹药和雷管。此外，一名安全部队人员在与恐怖分子的交火中身亡，另有5人受伤，其中包括2名平民。欢迎回到海峡午报，我是小丽，带您继续看新闻。当地时间3月1日，第24届迪拜国际海事船舶展开幕。来自世界55个国家和地区的船舶制造商齐聚盛会，最新型的超级游艇、私人潜艇纷纷亮相，展会规模创下历年之最。迪拜国际海事船舶展是世界最炫目的船舶展览会之一，今年的展会吸引了来自世界55个国家和地区的制造商参展，参展商达到了843家，展出的450艘游艇和船只数量也创下了历年之最。荷兰船舶制造商黑森集团此次带来了他们的最新产品游艇阿西亚，并一举成为这次展览会上的超级巨星。它身长47米，是参展游艇中体型最为庞大的一艘，巡航速度可以达到12节。长达42米的 SF40 型号游艇是由意大利一著名船厂倾力打造，游艇内部设有电影院，甲板上还配备小型露天泳池及休闲娱乐为一体，装潢尽显奢华。私人迷你潜艇也是此次船展最吸引人目光的展品之一，比如说荷兰沃克斯潜艇公司推出的第3代 C 探险家私人探险潜艇，它能够同时容纳3个人，可以在300米深的水下畅游。该公司仅在去年就出售了7艘私人探险潜艇。虽然世界经济低迷，但是有数据显示船舶市场需求持续强劲，尤其是在中东，客户对于奢华游艇格外青睐。根据媒体调查公司尼尔森3月1日公布的统计数字，有3440万美国观众收看了2月28日晚举行的第88届奥斯卡颁奖典礼电视直播，收视人数比去年减少7.6%，创下8年来最低值。
由于黑人影星连续两年与表演类奖项提名无缘，今年的奥斯卡饱受争议。为了挽救颁奖礼收视率，奥斯卡邀请黑人笑星克里斯·罗克担任导语人。然而，尽管罗克在颁奖礼上就奥斯卡太白话题整整嘲弄了奥斯卡15分钟，调侃奥斯卡为白人选择奖，却仍然没有能够挽救下跌的收视率。据统计，当晚观看奥斯卡颁奖礼的非裔美国观众为322万，占观众总数的9.4%，观看人数较去年下降了2%。影响奥斯卡收视率的另一关键因素是提名最佳影片的电影受关注程度。今年获得最佳影片提名的8部影片当中，仅有《荒野猎人》《火星救援》和《疯狂的麦克斯：狂暴之路》3部电影取得了较高的票房收入。而最终取得最佳影片奖的《聚焦》上映17周，在北美仅收入3929万美元。与平淡的收视率相比，本届奥斯卡颁奖典礼在社交媒体上反响强烈。推特发布的信息显示，仅在莱昂纳多·迪卡普里奥被宣布获得影帝的1分钟之内，就有44万条相关推文发出，创下社交媒体参与度之最。好的，今天的节目到这儿就结束了。台海资讯带节目重装出发，365天带您直击新闻现场。欢迎您锁定每天中午12点播出的《海峡午报》和每天晚间22点播出的《海峡新干线》。更多资讯，您还可以关注《海峡新干线》官方微博和东南卫视官方微信。我是小丽，我们明天中午再见。